再过两个星期就要过年了，花莲施工所七号中午席开十桌，邀请到荣民长辈、还有荣眷及荣兴志工们一起围炉。市长魏家彦也提前向长辈们拜年，感受浓浓的年节气氛。花莲施工所七号中午在芳村餐馆席开十桌，邀请独居的荣民长者们提前享受围炉氛围。而花莲市长魏家彦及县议员魏家贤也到场，向所有人拜个早年。这次花莲施工所往年都有办理的一个活动，我想在前市长或是更前市长的一个活动的留下，那魏家彦会持续的来办理这项有意义的活动。那其实我们也知道，这项活动行之有年了，那可以让我们在过年前先跟我们荣福处的我们所有的家眷跟我们志工都可以聚一聚，然后聊聊这一年来发生的所有，不管是开心还是不开心的事情，都从今天我们聚完餐都能重新的开始。那在这边家彦也祝福我们今天所有用餐的我们，不管是婆婆阿姨，都能新年快乐，都能开开心心的，我们保持健康，继续的迎春新的一年。荣福处在参会中也邀请长青书画会理事长唐大煌协同多位老师挥毫送春联，让来参加的荣民长者、荣眷及荣兴志工们都感受到浓浓的年节氛围。我们也非常感谢花莲施工所长时期的跟我们服务处合作，共同来照顾花莲市的这个年长单身独居的荣民伯伯。另外我们今年也非常感谢我们的荣民荣眷基金会以及我们退补会所属的这个新中、新桃、新泰、新湖、新兴水泥等投资事业机构也有赞助相关的经费。我们对于行动不便的长辈我们也会购买年菜送到长辈们的家中，让他们一起感受新春团圆的气氛。除了向长者们拜早年之外，魏家彦也向大家宣导施工所的福利政策。他强调，施工所爱花莲食物银行已经开办两年多，有民生物资需求的荣民长者或荣眷可以向食物银行申请领取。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